这年头，野生动物们越来越嚣张了。这里是一座岛屿上，50万只鸟把这里占据，它们不怕人，根本就不怕人，管你是不是公路，一旦被它们占据就不离开，导致交通一片混乱。这些鸟就是信天翁，尤其是小幼崽，特别嚣张。你给我过来吧，小家伙，给你换个地方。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一般的野生动物都是怕人的，可是这里的信天翁简直是人类与无物啊！尤其是这两个家伙，对话筒充满了好奇，大嘴上去就是一顿戳。信天翁这胆子可以说不是一般的大，不仅不怕人类，就连飞机都不怕，待在这里该干什么还是干什么。有13种信天翁会迁徙到太平洋中间的一座小岛上繁衍生息，小岛直径只有3公里，这对于海洋来说简直就是桑海一粟。但是这里确实信天翁重要的栖息地。然而这座小岛并不只有信天翁，还有人类。这里是一个海军基地，有大约200名海军员工正在努力应对50万只信天翁。这些鸟决定了生活的节奏，减慢了空中和道路交通的速度，在房前屋后以及花园里繁殖，简直无处不在。马路也是它们散步的地方，人类只能绕着它们走。信天翁来这里是繁殖后代的，鸟蛋需要经过65天的孵化，幼鸟就会破壳而出，父母会一同承担起抚养孩子的责任。小鸟用嘴碰触妈妈的鸟喙，这表示它又饿了，妈妈只好突出点食物喂给它。养孩子不容易啊！信天翁没有一见钟情的概念，他们求偶靠的是跳舞。年轻的信天翁结成几只一组的舞伴，互相学习和摸索舞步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们的圈子变得越来越小，直到只剩下一个舞伴为止。这个过程需要2到8年，在此之后，2只鸟就成了伴侣，一直到死。虽然他们的爱情并不浪漫，但是他们确实最忠贞的生物。